大风沙是第一部未映先火的5.1档电影？不至于吧？时间过得真快，春节档过后一转眼就到5.1档了。既然毒舌君给春节档的每部片都写了前瞻点评，貌似还挺受大家欢迎，那5.1档之前，毒舌君就继续给大家前瞻点评好了。首先聊的就是前几天刚在北京国际电影节上办了首映的大风沙。毒舌君对于电影首映的好口碑还是一贯秉持审慎的态度哈，可以作为参考，但不会照单全收，轻易相信。但不管怎样吧，毒舌君想先调侃一下这个片名大风沙大风沙，如果大家光听音儿不看字儿，是不是会马上联想到某个敏感词啊？哈哈。说起来，今年定档5.1长假上映的华语片也有好几部了，最先出名的居然是这部大风沙。不仅在网上有一定的话题度哈，就连毒舌君的私信里都有人问啥时候聊聊大风沙。这应该并非仅仅因为本片是5.1档新片中第一个办首映的缘故，也应该是因为本片前不久在网上放出的一系列宣传片比较有特点，所以吸引了一部分人的眼球吧。但毒舌君看到本片的主演阵容，顿时就纳闷了。白客、辛柏青、朗月亭、耿乐这几位主演真能吸引观众？尤其是文艺小生出身的辛柏青演悍匪大反派，喜剧明星白客演警察男主，都有说服力吗？尤其是白客，让他来演硬汉警察大打出手，真不是开玩笑的。届时观众在大荧幕上看到他，真不会感觉出戏吗？本片真不打算改个片名叫《王大锤重生之我在西部当警察》吗？我叫王大锤，万万没想到我成了西部小镇唯一有枪的警察，要面对一大帮持枪劫匪。哈哈哈。毒舌君把目前出的几款预告片以及病毒式网络营销的几个视频都看了，感觉这就是一部中等成本的警匪片吧，绝不是华语大片的规模，所以也不可能有啥大规模的枪战和爆炸场面。既然中小成本动作片在场面规模和火爆程度上都受投资所限，那么就一定会剑走偏锋，拍一些省钱但能刺激观众的看点。本片也选择了跟诸多中小成本动作片相同的做法，那就是在血腥暴力场面上加码，尤其是在辛柏青扮演的悍匪头目身上格外突出这种血腥暴力戏份哈。但是毒舌君对本片的总体态度还是偏谨慎的，感觉这样一部讲述几个警察在一个荒凉的西部小镇对决一帮持枪匪徒的片子，还是挺难拍的真正精彩好看的吧。因为从投资层面和国内背景而论，就不支持本片打得火爆刺激嘛。除非导演在情节设计和角色塑造上真有2把刷子，来弥补动作戏看点不足的问题。但是哪怕用近几年这个时间范围来衡量，能在情节设计和角色塑造上做得精彩好看的中小成本商业片，都是屈指可数的。而本片让白客演硬汉警察，首先就让人感觉不幸福。剧情方面，缺人少枪的警察面对大批持枪匪徒，想要实现以弱克强、以少胜多的局势逆转，就需要导演和编剧创造出既精彩纷呈又令人信服的情节。这方面的难度无疑也是不小的，所以毒舌君才对本片的娱乐水准保持谨慎态度。大家可以等正式上映之后，第一波观众口碑出来，再决定要不要去影院看这片子吧。当然了，毒舌君也不排除本片就属于那种极少数的中小成本商业片佳作中的一员，编剧和导演真有水准，真能把这个故事拍得精彩好看。至于本片在5.1档的票房前景嘛，无疑是比本片的娱乐水准更加令人乐观的。因为只要你是个观影经验丰富的影迷，就不难感受到，如今华语片的战场并非是优胜劣汰，票房高的一定是好片子，而是比烂大赛。虽然这片子拍得不怎么样，但还有比这片子拍得更差的片子在。观众看片非要做选择的话，一定会选不那么差的凑合着看啊。而且目前全国性假日的票房大档期，无非就是春节、国庆、5.1这3个，就算再没人看，也会有一定的票房体量。好片子自然会在这些档期票房大卖，差片和庸片只要不是拍得最差，那么也能捞到一定的票房，甚至也有票房大卖的可能。再看看今年5.1档的片子，有卖相的无非就是《雷霆特工队》、《猎金游戏》、《大风沙》、《水饺皇后》这4部了吧。看来漫威的《雷霆特工队》会独占票房鳌头，那么《大风沙》跟《猎金游戏》争个票房第2还是没问题的吧。目前形势看起来对大风沙是比较有利的，所以毒舌君预计本片的票房成绩应该会高过影片的实际水准。你觉得呢？